请收看《卫星世界》阿弥陀经。是帮神地些，大家较早，咱继续过来讲解佛说阿弥陀经。现在咱继续过来看这个经文，啊，就舍利弗，不可依消善根，福德因缘，得生彼国。又舍利弗，若有善男子、善女人，闻说阿弥陀佛。好，一次名号，入一日，入两日，入三日，哈，入四日，入五日，入六日，入七日，一心不乱，基人临命终时，哎呀，阿弥陀佛，得依诸圣众现在之前，是人终时啊，心不颠倒，即得。往生阿弥陀佛极乐国土。啊，这点这段啊，是咱所有经典的全部一经精华。但是这段要讲起来，可能工作一天的。咱西方极乐世界两种，第一，咱当下心灵安详的世界。另一个，咱等回以后到西方极乐世界，咱来分别回等于咱的西方极乐世界的妙法。好、哦，这个啊，咱啊过去听真侪大师在甲咱开始时时念佛，这功德就是一只。啊，最大的善因缘，最大的福德因缘，就是念佛。一日、两日、三日、四日、五日、六日咧，这日就念佛。那么咱经中咧，啊，咱常常听到经典讲啊，善男子、善女人啊。那么我感动是善男子、善女人呢。那么啥子善男子、善女人？咱啊，啥子精？出家修行皈依精，啥子精者？精者会谦顺的人。谦虚的人、爱心的人、慈悲的人，拢是为正一代名师。那么，啥子善男子、善女人呢？咱用易经的卦理卦象来甲咱开始啊。咱来看，吼、哦，善男子、善女人，啊、哦，善男子、善女人，那卦象就是得类随卦，得类随的卦象。第一，啊，以群众利益为依归的人，为善男子、善女人；以群众利益为依归的人，吼、哦，咱就以群众利益。咱即摆真侪人在修行啊，足侪人咱台湾即摆真侪人所修行啊所做啊，拢以群众的利益为依归。那像咱参加咱中国人间净土功德会，恁所有的会员。嘛是以群众为依归、为利益、为依归的人，恁拢是善男子、善女人呐、啊。啊，因为恁每个月，哈、啊，这个布施参加这个会员，虽然唔是讲真济的会费，但是嘛是真大的功德啊。恁参加这个，作为会员呐、啊。每个月固定金钱的布施、会费的布施啊，让咱这节目会当。得以哈登记来播出，尤其啊，咱真侪信徒，当伊看了我的时啊，吼、哦，足欢喜啊，是啦，因心头真侪骨头啊，全拍开去啊。过去咱来世间，拢和世间的名利，和世间的只颠颠倒倒、是是非非啊，甲大众的心啊拍乱去啊，唔知变安怎，找无一条以外的路，
那么因为各位恁的布施，大众拢找着一条路，那么恁的功德非常的大，恁接受于善男子、善女人啊，啊，拢非常有智慧的人，善知识或者善男子、善女人。那么我开头各位讲啊，各位十方善知识啊。表示所有拢是善男子、善女人啊，各位拢是为群众利益、为依归的人。好、哦，再来呢，那第二，未贪图个人利益的人，善男子、善女人、善知识，都是未贪图个人利益的人。咱真侪伫世间做出，伊拢唔是为着个人的利益。那是咱善佛师，咱中国人间净土功德会，咱的会啊，这些会员拢不是为了个人利益，啊，所以咱自今年春天开始咧，哈、啊，就过年过来开始咧，哈、啊，咱成立咱一个爱心团，各位恁处长、徛家、工厂、风水那是有问题，啊，不如法的啦。咱已经成立正式爱心团，有201组。630名诶，咱咧一间大学诶地主，咱即拢是各位咱咧只地主发心诶，拢毋是以个人利益，毋是贪图个人利益，啊，拢是以群众利益为依归诶，只地主啊，啊，拢是属农工商诶头家，啊是学术诶老师啦、啊，等等咧。邮箱完全无收费，要甲各位服务。希望各位的平安，就是阮的平安，就咱大家平安，社会的福气啊！啊，所以咱上基山啊，善佛师啊，啊，财团法人中国人间净土功德基金会，啊，咱成立爱心团，服务阳台风水。啊，那么免费为十方来服务，欢迎咱的结缘。咱若需要者，咱用卡电的咱台北的总会02268372255，02-2638-3-7265，过来咧04-2472-7757，04-2472-7757，恁只要有需要，感觉我处长，感觉带来。真奇怪，违背着我这本迄阳台风水妙法，违背着这本阳台风水妙法的事啊！啊，恁用卡电话来，啊是亲亲来咱的功德会，中部、北部咱的服务处啊，咱来遐登记，我会轮流派200多名200多组的，一组3个人免费几个月服务，希望各位平安，就是咱大家平安。啊那么这地主呢，拢是以群众利益为依归的，拢未贪图个人的利益的，哈、啊，所以咱这地主嘛是善男子、善女人呐、啊。我嘛借着这一年，一旦过继续来磨练自己，来修行。啊，第三呢，以人相处，动机纯正。善男子、善女人，一人相处啊，动机纯正的人，人甲人的斗阵，吼、哦，咱动机爱纯爱正，咱莫用心机啊。用心机是伫甲自己计较性命，咱莫用心机。你若用心机食，咱会伤元气、伤元神，吼、哦，会种着真侪真侪无必要的烦恼会发生。那么用着心机要害人，要抹黑别人，要陷害人，无中生有，这种太侪心机的人啊，这是你自己的痛苦。当然有诶，为了政治上的不得已啊，吼、哦、利害关系啦，想尽办法用心机，吼、哦、不正的心机来伤害他人、抹黑他人，陷别人于不义之处啊，或者陷别人陷他人，好、哦、去。得罪，吼、哦，安尼人，你已经做着，结着生生世世不改之冤啦，爱注意，咱唔通讲任你家己搞，我都含害怕人，尤其咱真正法官爱真注意，检察官嘛爱真注意，咱若是无真正确的判断的时，咱结果所做的祸端，咱惊准爱判灭火，
咱无冤枉别人，吼、哦、有罪定罪，无罪予伊一个清白。这咱是动机的顺正，咱就是善男子、善女人啊啦。若是真济为了这治安啦、种种个吼，想尽办法要陷他人一不义的事，爱考虑、爱注意。当时天涯沦落人，有当时予咱办案迄个人，凡是顶世人咱的老爸老母，无一定，也是咱某仔。吼、哦，或者咱姻缘，咱为什么为着摕人一寡钱要来判人安怎？这种社会过去的歹习惯，咱唔安尼做，咱安尼做，咱无法度去西方极乐世界啊！咱会足艰苦的，足艰苦的，死了后就知影。所以各位啊，咱伫世间短短几十年中间，好事尽量做，咱爱成为善男子、善女人，才是正确啊！再过来吼、哦，省信、守分、明辨近处者，咱省爱信。咱做人爱诚心诚意，爱修信用，爱修本分。啊、哦，咱明辨，咱了解清清楚楚，啥是对，啥是唔对，该为不该为，咱爱努力努力去精进啊！你世间的精进是自己的，别人得袂着。别人咱念佛，时时的念佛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，这念到尾也是你家得去的，别人无得你呢。啊！你所念的佛呢？你是你个消灾解厄呢？咱念佛呢，是咱祖先得到呢，咱一家人所得到呢。然后进一步是整个法界众生中得到呢。那么讲，念佛你就佛了嘛？咱的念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的时，你幸福就是佛了。现在你念佛的时，我幸福就是佛了，我心就是佛了。那么咱是安怎来念佛？想一办法要讲摸黑。要讲陷害，啊，讨黑寒，诬告，种种这事无纯无正的心，咱唔通有啊。那有的时，你一定是做表面真快乐，事实你是痛苦。哎，注意，这是减少咱的性命啦。哦，那过来咧，这折善固执啊，选择这善的啦，来固执追随现得的人。咱伫世间人百百样，咱爱对谁有恨、有智慧、有爱心、有慈悲心、有道德的人，迄才是咱的依归。咱若对谁一个阿弥陀佛的啦，啊，咱只是烦恼尔啦，咱拢是佛菩萨来化身来出世的。那是安尼，落到这社会啊、吸恶时啊，咱安尼唔知影家己，吼、哦，对谁的阿弥陀佛的啊？吃喝嫖赌瘾啦，叫啦、飙啦、斗啦、等等，咱那认为哦，我对足对诶，相见恨晚，这是错去啊，错去啊，错去啊，这不是咱未来世间所爱的人生啊。各位是方诚实，佛的慈悲时时教化咱，咱爱时时爱觉知佛法遐尼济，遐尼妙法妙道，拢伫咱的面头前，甲咱的胸边，这拢是在启发、启示咱、教化咱，爱紧来找着自己本来的面目。咱拢是善男子、善女人啊！咱若出去做查甫的，出去做查某的，拢是善的人、善男子、善女人啊！就善地性。哦，第六咧，啊，地形的团结，自成团结，巩固根本啊，巩固根本者，地形团结，什么团结？社会爱团结，国家爱团结。咱明明住伫台湾本土这块面顶，所有的人拢叫做本土化。住伫地球这面顶的人，所有的63亿的人，拢是本土化。地球人的人，不是太空人呢，所以咱前阵啊，咱这条都前总统李登辉先生提倡本土化，有诶就去联想就是本性甲外性诶，这么无智慧、无智慧诶个误解。本土化，咱住伫台湾这块土地诶人，所有善地是善善男子、善女人，拢是本土化。那么相对，咱住伫地球上即个物人，拢是本土化，咱心拍开啊，咱袂使哦，你分你外省个，我本省个，伫大陆，
我到河南的时候，就讲啊，遐都讲啊，广州遐人是外省的，遐看遐外省的，四个拢外省。我请问，谁是外省？生生世世转生轮回啊，谁是外省？当时炎黄子孙，咱拢是这人，是安怎有遐分呢？咱若有分的人，咱都毋是善男子、善女人啊啦。所以各位啊，咱心量拍开，咱袂使分公相，拢是有缘的人，拢是地球上的人，拢是当时天涯沦落的人啊。咱若是有这个见识，有这个了解的时啊，我相信咱拢是善男子、善女人啊。好，自行团结，咱来团结，社会爱团结，国家爱团结，啊，心个心。咱爱团结，知行合一，知行合一的人叫做善男子、善女人啊！好，咱今日因为时间的关系，到这一段落，祝福各位福慧增长。